为什么就会想到就是换成这种步行式的？因为怎么说呢，也有一些女生，还有一些不会开电流的，所以想你用的一个这个。你们用这个车一天用几个小时可以用？尽量大概你像现在开始的话，用到我们下班用到大概1-2点钟，凌晨1-2点钟。都可以，就断断续续的使用。对。那一般这个是用在哪里比较多？现在这里看不到，到矩阵上面推错了的话，然后到我们这种小矩阵，然后流到我们自己的，我们也会分流的，然后分到哪几个流向分开去，然后不是我们这边的货，我们又会重新投上去。基本每个人都能使用的，最容易操作一点。对。